再来看桃园街头，一个通缉犯偷走机车行的机车，不料天雨路滑，他摔车受了伤，被机车行的父子给逮到了，结果歹徒居然拿出预藏的刀行凶。男子偷了机车后仓皇逃逸，哪知道天雨路滑，半途摔车，这下跑不了。被偷的机车行老板和儿子追了上来，父子俩要将偷车贼拉到路边，没想到男子竟然拿出预藏的刀猛刺老板儿子。他拿刀刺的。刘姓男子的腹部被刺伤，嫌犯身材高大，连一旁的父亲也拦不住，还好加油站员工看到了，见义勇为，冲上前帮忙制服。凶狠的彭姓嫌犯因为摔车全身擦伤，被带进警察局，都是坐轮椅。他目前他是有那个强盗在案子，今另案在被通缉中。他有没有讲说偷机车是要干嘛？因为他是徒步的，应该是作为交通工具。偷车贼是强盗通缉犯，因为经过机车行看到车钥匙没拔，才会骑了就跑。这回偷车又持刀攻击，再加上杀人未遂，这名凶狠的男子恐怕得关上好一阵子。中天新闻简正峰桃园采访报道。